子桓，如果每一滴水都能代表一个祝福，你猜我想送你什么？魔。我想送你一片海洋。我以为是爆台呢。那如果每一朵花都代表一个祝福，你想送我什么呢？那我送你一个花圈，够不？哎呦我的妈！一个花圈？嗯。够吗？子健，我们来玩一个游戏，我来比划，你们来猜怎么样？好啊。看，这是什么？雀斑。哎呦我的妈！再想想。豆豆。啊！一个字。哦，知道，是草。这不是脸吗？时刻两打喷嚏。啥意思啊？这下不知道了吧？不可以玩了。